如是我问于是佛，在舍为过其数，即孤独远。于大比丘中1250人俱。20世尊时时着于持钵入舍为大乘其事。于其尘中自第其意，还至本处。凡是其手一钵，其足以复作而坐。是长老须菩提在大众中即从坐起，偏袒右肩须着地合掌恭敬而薄佛言：是有世尊如来善护念诸菩萨，善护诸菩萨。世尊善男子善女人，发罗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云何应诸于我相复心性。佛言：善哉善哉，须菩提，如所说，如来善护念诸菩萨，善护诸菩萨。如今谛听，当